亲一下。不行。没事，这里又没人。哎呀，没人也不行。对了，口红。好了，可以亲亲了。不亲。老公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是不是我化妆让你等太久了？下次我一定提前到。哎，我说的不亲。干嘛呀？这样爽吗？都扭完了，没生气，没生气，都扭完了，别哭啊。为何偏偏知道，始終要面對。給你們看一下我老婆每天都在幹什麼，這就是萬千男人的夢想，而她就是我的日常。你好討厭，怎麼這樣？人生起速度會加快啊！徘徊漆黑中，暗影灑淚。立定。然而偏偏知道，卻不肯面對。沒有用，另外沒有用。背負太深的罪。